孩子着凉感冒了，您会束手无策吗？我们要让妈妈爸爸变成呢民兵，民兵可以正确的收集有效的信息。孩子感冒发烧时该吃点啥？金银花泡水，因为金银花本身就是清热的。我觉得应该喝点梨水。这些信手拈来的驱寒手段，您会吗？让中医专家教您如何做个胜过医生的好妈妈，敬请关注。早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大家好，这里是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玉华。在前2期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跟大家说了，小朋友感冒啊，尤其是到了发烧的时候呢，有很多伴随的症状。那么我们也给大家提供了很多的方法，不知道您记住了多少？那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啊，我们要跟您说一说，当这个小朋友感冒啊，你看到最严重的程度的时候，也就是里边外边都很热，有内热的时候，该怎么处理呢？今天我们要教给大家很多好的办法啊。那先来让我们认识一下今天和我们共同讨论话题的2位嘉宾，掌声欢迎康伟和李正。好，再来让我们掌声请出今天的重量级的专家，是著名的中医学者罗大伦博士，欢迎。你好，罗博士。你好。来啊。好，咱们这样啊，首先再给大家温习一下，当小宝贝儿最严重的时候，感冒了、发烧了，在这个阶段还会有一些什么样的症状，也让家长能够很好的判断孩子到什么阶段了。好，当前边2个阶段呢，我们家长都没有及时干预，然后外邪继续深入以后呢，会造成什么呢？会造成表里俱热，就身体这时候会出现高热，然后呢，这个身体正气跟邪气呢更加激烈的交战。这个时候会出现什么症状？会出现这样的症状，会黄绿色鼻涕，有浓鼻涕，然后痰呢也会变成黄色或者绿色。这个痰出来的位置大家记住，不是在咽喉这儿，而是往往是从这个更深的部分出来的。尤其这孩子咳嗽的时候，出来的痰一块一块的，有可能是黄绿色的。那么这个时候标示什么呢？邪气入里较深了。然后咳嗽会加重，咳嗽的声音呢，这个时候也不是从嗓子发出的，而是呢从胸腔里边发出的。您听这个声音是很深的，这个家长一定要会识别咳嗽的声音从这儿发出和从这儿发出是不一样的。然后呢会胸痛，严重以后会胸部疼痛，会有疼痛的感觉。这个时候说明什么呢？邪气入里已经很深了，这个时候会出现表里俱热的情形。来看第一个问题，关于小孩这个咳嗽啊，下面哪一种说法是正确的呢？是咳嗽久了就会得肺炎，还是咳嗽呢并非是一件坏事，还是应该尽快的使用镇咳药，别让孩子再咳了？好，100位观众给出你们的选择。李征，你们家小孩咳嗽的时候，你通常会怎么做？特别着急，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就是想怎么能让他不咳。然后因为基本都是喂药无果嘛，就会想办法，就是拿个雪梨啊。煮梨水给他喝当饮料喝，那真正的就不让他喝水了，就是拿梨水代替他所有的饮料来喝。其实像这 A、B、C 的3种说法，光在我们家里就都有。就是姥姥姥爷可能会认为咳久了必定得肺炎，那个我们家的阿姨保姆她可能怕带孩子比较费劲，那就是一咳嗽马上就愿意给他吃药。那对于说咳嗽不是一件坏事，就是我们当孩子咳嗽不严重的时候，我们就这么认为，但是一严重了，我们也真的是无所适从。好，那这样咱们来看看啊，现场100位观众对这个咳嗽的事儿会怎么看？来看看大家的选择，大部分的观众认为咳嗽久了还是会得肺炎，这是很让我们家长担心的一个问题，所以应该尽快的用镇咳药。好，来我们看看在罗博士中医的眼中怎么看咳嗽这件事儿？答案是。咳嗽并非是一件坏事，但我觉得你看我们现场只有10位观众认同这种观点，也就是说大部分的人是觉得咳嗽那肯定是身体的一个不太好的反应啊，这总不会是一件好事吧？我必须跟大家要讲这咳嗽怎么回事，是这样的，大家要知道，成人的咳嗽跟孩子的咳嗽的形成的原因是有很大区别的。成人除了外感会引起咳嗽之外，肾虚会引起咳嗽。这个人脾胃失和会引起咳，等等很多原因会引起咳嗽。我们中医说5脏6腑皆令人咳，就是你各种原因都会引起咳嗽。这成人呢，但是孩子的相对简单，为什么呢？
孩子的咳嗽其实绝大多数都是因为患了外感而引起的，就是外邪在进入身体的过程中，身体力图排除它，那么会产生什么呢？咳嗽，这是身体的一种排邪的反应，是身体的一种本能的反应。实际上，咳嗽，儿童的咳嗽，绝大多数只是因为他患了外感而引起的一个症状而已。大家明白吗？如果我们去把所有力量都放在治疗这个症状上，就会出什么问题呢？叫捕风捉影。就是这儿有比如说什么叫立竿见影，就是这儿有一个竹竿，你会看到影子，对吧？这个竹竿好比是得了外感、得了感冒这个病，那么这个影子会有很多，会有怕冷啊，会有打喷嚏，也会有咳嗽，对吧？可是你不管这个竹竿了，你就觉得家长觉得这孩子感冒症状可能很轻了，但是咳嗽很严重，家长就觉得咳嗽太难过了，于是怎么样，就跟医生就错误的描述病情。本来咳嗽一天几阵2、3阵吧，但是他跟描述就这孩子整天在咳嗽啊，咳嗽了我们全家不得安宁，我们睡不好觉，我们这个每天都很难过。医生以为孩子全天都在咳嗽呢，怎么样，把力量都下在治疗咳嗽上了，实际是家长错误的描述了病情，没有那么重。这个时候大家千万不要就一门心思去止咳。所以好多人说止咳用镇咳药，用镇咳药是干嘛呢？大家知道，镇咳药是在大人在好多时候啊，你咳嗽无法抑制，引起其他病症的时候，我们用镇咳药，它是阻断这个咳嗽中枢的这个神经的传递。有一些用这样的方法，那么这个其实并不好。就好比说我前线在打仗，你把这个电话线给剪断了，那指挥部根本不知道你打到什么程度了。实际咳嗽的这个频率然后严重与否，你可以判断出来邪气是不是还在，是这样的。你把它压住了，把它阻断了以后，邪气还在，但是您不知道。可是过2天就又开始外感来了，但是您不知道是为什么引起的。所以这个时候镇咳药我们不建议，真的我是不建议使用镇咳药的。但是好多家长就担心呢，你说要是总咳的话，那小孩的肺脏啊多娇嫩啊。对。你要是连带着那个小肺也出问题了，那不就是肺炎吗？孩子脏腑是娇嫩的，对，就是说我就讲这个，您咳嗽，您知道这事儿特别难过，您就把它原因去掉就可以了，把那竹竿一拿掉，影子就没了。但是大家就太在意这个影子了，天天跟医生形容这影子，结果怎么样呢？变成了这个影子是一个巨大的病，然后大家想一切方法，这个会开所有止咳化痰的药去，可是你没清外邪呀。我明白了，就是看这个咳嗽，实际上要看这个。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对。然后呢，我们家长清除那个原因，平时跟孩子接触的多嘛，有个预判。实际上，任何就孩子的咳嗽啊，不论是镇咳或者是真的整天的咳嗽，您一定要找它的原因。找原因，我觉得孩子的绝大多数咳都是因为外感引起的，就是孩子肾虚引起的咳嗽很少，孩子什么其他很少。那么外感引起的，我们只要去集中精力清除外感就可以了。外感清除了，你想还能变成肺炎吗？咱们也是啊，在生活当中啊，自己在家里有很多能够去根儿的小妙招啊。我想问问咱们现场的观众，当孩子咳嗽的时候，我们通常会用什么样的办法？我就在超市买一点梨子啊，还有那个橙子啊，买回家就放那冰糖一起煎了给他吃。白萝卜，少加点梨，还有冰糖，还有银耳，这3样搁一起熬。熬完之后就是连汤带水一块吃了。喝水，那个萝卜也吃。我觉得萝卜是化痰的。好，那这样咱们就接下来看一看哈，当孩子咳嗽的时候啊，作为家长，咱们应该给他们吃点什么进行调整。来看一下，下面哪一种水果对小孩的咳嗽是有帮助的呢？跟大家说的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啊！是烤橘子还是苹果泥儿还是苹果水？好，100位观众给出你们的选择。实际上，苹果水以前我们家经常用，还有苹果泥，主要是为了治拉肚子，这个效果还挺明显的。喝苹果水治拉肚子啊？对。哦。我觉得这几样最好做的可能就是苹果泥了，刮一刮拿小勺哈。对。最不好做的可能就是烤橘子了。你说在家里怎么烤啊？不是，这跟好不好做它没关系，这跟它有什么药效，能不能止咳是有关系的。对。又变成烹饪课了。好，那咱们来看看100位观众对这个问题的认识啊。来看调查结果，大多数的观众选的是烤橘子和苹果水啊。广告之后告诉大家，孩子咳嗽的时候要怎么做。
好，欢迎大家回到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啊！这个是有别于我们日常的认识，不是喝梨水。那以下哪种水果对孩子、小孩咳嗽有帮助呢？罗博士的推荐是烤橘子。哦，大家好奇怪啊，为什么烤橘子会有用？我主张给儿童治咳嗽要怎么样呢？要把那个立竿见影的那个竹竿给去掉，就是竹竿把外邪清掉以后，咳嗽自然就去掉了。大家记住，这个是最重要的。就是大家这些小方法都是辅助的，记住了吗？千万不要孩子还有外感呢，然后又咳嗽，你们用这个方法来去治，实际外感还存在，那么你一定没有效果了，因为外感一直在呢，它会引起的症状叫咳嗽。这个只是一个辅助的方法，这个时候一定要找医生把这外感清掉。外感清掉以后，咳嗽自己会没的。如果外感清掉，咳嗽还剩一点儿，那么怎么办呢？我觉得同时可以用这些小方法来辅助，但是这个大家用这些小方法的时候，一定要掌握一个诀窍。什么诀窍呢？就是中医对任何的病症一定要分出寒热的，没有一个方子是针对所有的。比如大家说烤橘子，烤橘子针对什么情况用的呢？我们中医说橘皮呢，如果带里边的这个白色的，这个叫陈皮。如果把这个肉刮掉以后，剩外边那个壳叫什么？叫橘红。橘红的作用干嘛呢？就是散寒解表的，有宣肺止咳的作用。那么它是对那种有寒邪来的时候，有寒症的时候，它特别擅长用。里边那个橘络呢，那个一丝儿那个也有通络的止咳的作用。所以为什么说这个烤了以后可以吃呢？因为烤了以后，它这个橘皮的药性啊，也向里边渗透。那么渗透到橘肉里边，你吃了呢是有一定的辅助作用的。像我小的时候要咳嗽，我母亲就给我把鲜橘皮剥开以后，然后这个撕成一片一片的，放开水里泡。这个时候对受寒引起的咳嗽，喝了以后会有辅助的作用，会很好的。那么这个呢是连橘肉的橘皮其实都可以用的。刚才咱们观众也说到了，自己在家呢有不少的止咳的方法，但是呢，我们今天要让何博士告诉大家几个中医推荐的，而且呢也有确实疗效的一些中医止咳的办法。来，有请何博士。好的，小季。那么在中医看来啊，这个咳嗽呢分成很多种啊，比如说有这个风寒咳嗽、风热咳嗽，还有燥热的这种咳嗽。那么不同的咳嗽啊，就有不同的这个食疗的方法，我们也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啊。那么首先呢，如果说这个小朋友啊，他是一个风寒咳嗽，就是什么样呢？比如说这个咳的这种稀白的这种痰啊，量也比较大，还是这个风寒阶段，那么我们就可以给他做一个苏叶粥啊。苏叶粥有什么样的东西呢？我们来看一看。首先是粳米50克，也就是1两，然后呢紫苏叶10克啊，然后生姜3片，大枣3个。啊，煮的时候呢，这个顺序也是很有讲究的，因为这个粳米啊，它比较耐煮，特别是糙米啊更耐煮，所以呢煮的时间要长一些。煮到快好的时候呢，我们把这2样放进去，姜和枣放进去。那么枣放的时候啊，因为这个枣的皮呢也是比较厚的，所以我们可以稍微的给它这样，你看，拧一拧，哎，稍微给它拧破，这样的话它煮起来快一些。这个红枣呢，它的这个成分啊，才可以很快速的散发到这个粥里面。快好的时候加上姜和枣，那么在起锅之前，最后才放进去这个紫苏的叶子，这样呢就做成了这个苏叶粥。那么对付这个风寒咳嗽的时候啊，趁热把它吃掉就很好了。那么如果是风热咳嗽啊，比如说啊有这个咳这种浓的黄痰啊、黏痰这样的，那么我们就要用另外一样东西了，那么叫做金银花薄荷饮啊。怎么做呢？2样啊，听这个名字大家就知道了，一定是有金银花，我左手拿的这个金银花，还有药材里面买到的薄荷，右手拿的这个是薄荷。那么它们的量呢，金银花呢略多一些，大概呢就是5:1到4:1这样，金银花略多，薄荷呢略少一点。相对而言呢，金银花要耐煮一些，所以呢我们煮的时间可以稍微长一点，10分钟左右。开锅以后10分钟，然后呢再加进去这个薄荷，
煮上个3分钟，稍微的焖一焖，焖几分钟啊就可以起锅了。因为薄荷它是一种有挥发性的这样一种药材，如果煮的时间太长啊，那么它的有效成分薄荷油啊、薄荷烃啊这些挥发掉了，那么它的效果就不好了。把它煮完之后啊，把这个汁儿给它滤出来，晾凉之后可以加上这个蜂蜜，效果更好啊，可以清这个肺热啊，所以我们对付风热咳嗽的时候是很不错的啊。如果说是这种燥热的咳嗽啊，可能大家都有这种感觉啊，一直咳一直咳，但是呢没有痰，干咳，而且呢可能有的时候还带一点咽喉痛啊，咳了半天咳出来一点点这种粘液的痰，这种情况啊，就需要用到我们经常常见的这个川贝雪梨啊。怎么样做呢？非常的简单，我们找这样一个鸭梨啊，给它横着靠近这个地的这个部位，我们给它切开。好，然后加上2样东西，大家看我这个小碟子里面的，这个大家认识，这个叫冰糖，这个冰糖大家都知道。旁边的这个呢是川贝啊，贝母啊，因为四川这个地方出的比较好，所以它叫做川贝。那么我们大概呢有那么4、5粒川贝，然后把它用这个家里的擀面杖啊，或者是有这个捣胡椒面的，或者是辣椒面，把它弄碎，好，然后放到这个碗去离糊的这个鸭梨里面，然后呢加上几颗冰糖，也不要太多啊，太甜了齁得慌。好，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盖子给它盖上，好，上锅上屉去蒸。大约啊要蒸个20分钟到30分钟，到这个梨肉啊已经软糯了，这样的话就合适了。不过这样一个鸭梨啊，我们给这个小宝宝吃起来呢，一顿让他吃完还是有点痛苦的，光吃这颗梨那饭就别吃了，所以还是不行。我们一般来说啊，这样的一个鸭梨呢，我们1天之内分2次把它吃掉，那么这个对付燥热咳嗽是很不错的，大家在家里可以试一试。好了，小季。好，谢谢何佳博士，看得出来吧？何博士的这个做法呢，再一次告诉大家，并不是说川贝雪梨这一个做法是适用于所有的咳嗽的，它就是针对这种燥热所引起的咳嗽才有用啊。咱不能说以后宝贝咳嗽了，给孩子去做这个川贝雪梨了，还得对症。是吧？如果真的咳嗽，我们需要去买药的时候，那药店里面琳琅满目的药，我们如何来选择哪些真的是有效的？那么我们老百姓呢，也一定要学习关于感冒的知识，因为你一生中一定会有几十次或者几百次的感冒的机会。我们每年都会面对着这个流感的这个爆发，所以大家一定会学会感冒如何区分外寒，然后外寒里热，然后表里俱热这些阶段，这个是为自己负责，为长辈负责，为自己孩子负责。那么在有外寒的阶段呢，实际上大家可以用这种有关于散寒的这种中成药。一般这个比较典型的一个中成药的方子呢，叫通宣理肺丸，也叫通宣理肺口服液。这通宣理肺，它这里边基本都是温热的药。那么在刚刚有点外寒，又流清鼻涕，然后又开始打喷嚏，微微呛咳的时候，一般用通宣理肺下去会散寒。那么如果不用药，您喝点苏叶水，就我们讲的防止感冒那个也能起作用，很快也能，因为你外邪清出去了，这时候身体正气还很足呢，外寒清出去以后，咳嗽就没了。就是在感冒初期的时候，家长可以给孩子吃通宣理肺丸和通宣理肺口服液。这个大家呢可以找医生去判断一下，医生给开叫通宣理肺口服液。那么我主张呢，其实这个中成药呢最好医生来指导用，那么自己呢可以用一些小方法，比如苏叶熬的粥，你可以温热起来了，你这个外寒解掉了，咳嗽也就没有了。如果进入外寒里热呢，这个阶段呢，实际这个阶段是我们所遇到感冒最长的一个阶段，我们所遇到绝大多数这种情形。那么上药店去买药，绝大多数的药其实用的方子都是一部分散外寒的，一部分清里热的，加了点宣肺止咳的药，都这样的。所以我们碰到的基本上这个中成药啊，用来治疗儿童咳嗽的，其实都是这种成分的。这个大家去选择呢，都可以选择。您能不能再给我们推荐一些外用的好的办法，也能够缓解就是受凉引起的这个感冒初期的一些反应？可以用苏叶3克，那么荆芥3克。大家看荆芥就是这样的，这就是荆芥。这个紫苏叶是散寒解表的，那么荆芥干嘛呢？也是散寒解表，有祛风的作用。放到水里边煮，开锅2、3分钟，只要香味一出来就好。然后把这个药水呢
兑到温水里边，大家记住了，不要那个就是这个滚烫的都放水不行，兑到温水里边，用这个温水给小宝宝泡脚。那么泡多长时间呢？一般泡个10几分钟就可以，只要发现宝宝的后背、他的腋下微微湿润，要出汗了就可以了。咱们看到还有另外的方法哈，这个方法也挺神奇的，叫什么熏鼻法？我们药物啊，古代中医讲的药物通过任何渠道都可以进入体内，我们可以喝，可以泡脚，可以洗澡，可以放到肚脐这儿让这个经过皮肤吸收，也可以通过鼻窍吸收这个药物的蒸汽。然后也能起到发汗的作用，所以用的什么呢？我们看，大家看，除了输液，除了这个荆芥之外，还会用到葱，我们一段葱白，还会用到一味药叫什么呢？白芷。这个白芷也是祛风散寒的。那么白芷呢，它还有通窍的作用，放到一起，然后也是煮。大家记住了，这个白芷要先泡一下，因为大家看它非常的硬。那么如果你就煮3分钟的话，它是泡不出来的。我都建议这个白芷用那个捣蒜的东西捣一下，给它捣碎了以后，然后水泡过以后，然后再加入这些叶子跟它一起煮，也是开锅2、3分钟，马上香气就出来了。一出来，这个时候大家知道，把它放到边上，就用这个蒸汽让小宝宝呼吸。我们说可以拿一个毛巾盖在他的头上，这碗里边蒸汽会源源不断的出来，让他吸这个蒸汽。那么这个药性通过鼻窍进入以后，这个孩子也会微微出汗的。那到了特别严重了，小孩咳的都已经到胸腔空空空的那种程度了。这个时候就不行了，大家一定要会判断咳嗽声音，要会识别，不是在嗓子，在这里边了，痰成块很浓很黄绿的，然后胸腔有点疼痛了，一听这声音就很深了。这个时候民兵不要处理了，这时候要正规军去作战。啊，这个时候咱就是爸爸妈妈退到后面来，赶紧带孩子去医院。对，喂孩子吃药可麻烦了。就是有没有些小妙招、小方法能够不吃药？那待一会儿我们让何博士请到一位专业的医生来告诉大家，孩子在咳嗽的时候，咱们能不能够用推拿的方法来缓解小朋友的问题？来，让何博士告诉大家吧。好的，小季，那么今天呢，我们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怎么样用推拿的方法来缓解这个咳嗽啊。同样，我们也请到的是中国中医科学院范胜华医生，有请。你好，我知道你叫紫薇，对不对？好，来站到我们的冠军台上。好嘞，非常好。好，很高是吧？因为你是冠军啊。立正，立正，好，抬头，挺胸，撅屁股，收腹。好，好的，好了，范医生给我们讲一讲怎么样做这个推拿来缓解咳嗽。首先呢，在胸部这儿呢有一个穴位叫分推八道，先要找到八道的位置。大家用手放在他的胸部的时候，大家会感到一根一根的肋骨，两个肋骨之间呢，那个凹陷就是肋间隙从上往下这样数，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找到8个，左右各4个，然后合起来是8个。明白了，好，那你给我们展示一下吧。好嘞。用这个滑石粉这个时候需要用到这个滑石粉，为什么要用滑石粉呢？就是要自己的手搓一搓以后，在宝宝上面擦呢，它就比较滑，免得因为它的这个皮肤比较娇嫩。对，比较娇嫩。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用手从中间向两边这样分推。好，挺胸抬头。好。这个就叫做分推八道。对，这就是分推八道。好的。那其实我觉得这样一个动作的话，应该也是很不错的，因为我们知道在咳嗽的时候我们的这个肋间肌因为它和呼吸有关，所以会比较疲劳。这样推一推的话，感觉也比较舒服。对。可能不光是小朋友其实成年人也可以做。成年人也可以。好的，这是第一个，还有没有呢？第二个呢，还要把他的衣服拉起来。就是大家找到挺胸抬头，乳头正中间。这个位置呢，就是膻中穴，也叫膻中我们可以用你的中指或者是几个指头合在一起，在这个穴位上
细细的按揉就可以了。啊，就是在这个位置。啊，对，轻轻的按揉。明白了啊，就在这个位置按。哎，对。啊，好的。按摩的时间的要求呢，往往就是1到3分钟。1到3分钟。就是让他感觉舒服就比较好。对对对。因为如果说我们按的这个时间太长的话，可能宝宝也受不了啊，因为他本身按一会儿这个缺血了。爱动。对对对对。其实我们家里呢，如果说也会这个操作的话，当然可以。最好的。哎，是的，是的。这是按这个膻中穴。哎，对对对。然后呢？那从下面往上，大家呢沿着这个胸骨沿着胸骨正中往上到脖子这个点呢，有一个窝啊。哎，这个窝叫天突穴。对。天突穴。就是我们讲在西医上讲，就是这个胸骨上凹的这个位置。哎，对对。大家可以摸得到，就在我们脖子前面，这有个凹陷，这里。是的，是的。啊，就是按这个穴位是吧？哎，对，就是用中指这样轻轻点揉即可。啊，对。那其实这样的按摩，其实我们觉得应该会对他这个跟咳嗽有关的一些肌肉都可以很好的有一个放松的作用啊。这是天突啊。来，还有一个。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个是肺腧穴。好，向后转。宝宝转起来。好。然后呢？抬头挺胸。哎，对。找到这一个比较高的骨头，这个呢是第7颈椎。然后呢，从这个椎往下数3个椎体，1、2、3。3个椎体下面有一个凹陷，向两边开上旁开，大约就是2个指头这么宽。小朋友的话可能要稍微的没有那么宽。哎，对，这个2个指头呢是按照宝宝自己的手指头来量的。其实可能差不多也就是1个指头左右。对对，成人呢往往可能也就是1个指头就是了啊。哎，大约呢就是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呢就是肺腧穴啊，肺腧穴。哎，对，专门治疗肺部的咳嗽。好的，这就是我们给大家介绍的，我们再给大家回顾一遍，好不好？啊，首先呢，第一个是我们按摩这个肋间凹，我们叫做分推八道，对吧？哎，对对。好，然后还有一个呢是膻中穴，就是在2乳头连线的中点，还有呢天突穴啊，就是在这个胸骨上凹的部位。还有我们刚才说的，大概在这个肩背部的这个脊柱的2侧，这个肺腧穴啊。那么这些按摩的方法呢，我们觉得可能大家在家里面掌握一下，应该对宝宝这个咳嗽缓解他这个难受的感觉，应该是有所帮助的。好的，谢谢范医生。好，谢谢我们的小宝宝，谢谢你。好了，小季。好，爸爸妈妈们可以学一学这些外用的一些物理的疗法啊，也可以帮助小宝贝儿们快速的止咳。但我们刚才也提到了，其实小孩的这个咳嗽呢，原因特别多哈。除了我们提到的像什么这个风寒、风热、燥热等等的，可能还有其他的原因啊。我们看下一个问题啊。那如果小孩他没有一些感冒的症状，他就是咳嗽，那真正的原因有可能会是什么呢？是受寒邪，还是积食引起的，还是有内伤了？好，100位观众给出你们的意见。好，那咱们看看100位观众会怎么看小孩咳嗽的这个事儿啊？来看调查结果，大多数的观众认为是孩子积食了啊。那好，我们看一下，真的小孩没有其他的感冒症状还咳嗽，到底因为什么呢？罗博士的推荐是，受了寒邪。罗博士，我得问一下就是您说这个寒邪和咱说那个受凉是一回事吗？这个寒邪这个时候是怎么回事？其实这个严格的说，这个叫什么呢？余邪。什么意思呢？我碰到好多孩子，就是大家家长来说，这孩子一咳嗽3个月，有的孩子最长咳了3年了。哇！就每天真的咳嗽3年。那么没有感冒症状了，怎么回事呢？是这样的，这个孩子最初开始咳嗽的时候，一定是感冒了，有外邪进来了。但是因为治疗的不得当，比如说在有寒邪的时候，他用了凉药了。比如说刚刚有寒邪咳嗽的时候，他就拿川贝、炖梨，拿什么这些凉润的东西吃上，那么寒邪就给潜伏在里边了，没有发散出去。结果这个邪气潜伏在里边呢，你看这孩子感冒也全都好了吧，但是每天就是咳嗽，那么这个是什么呢？是有点寒邪、余邪在那儿。
这个叫落下病根儿了，是不是？对，就老百姓说的就是有病根儿了。实际这个时候怎么处理呢？中医一般开点这个发散淤邪的，往外发散，然后用温热的药往外让它散出去，那么很快就会好的，立竿见影，立刻就好的。但是如果不往发散，咳了3年的小朋友，对，咱要是找对原因，也能让他不咳了。几天就会好的。但是如果没找对原因呢，你越用凉润的东西，它会越留在里边，怎么样？它持续时间越长。所以往往这种情况，我们碰到往往是在秋天的时候，秋天的时候受寒了，然后用了一些凉的药，凉药用上以后呢，天气越来越冷，它阳气就没有那么振奋了嘛，越来越冷，这一冬天都在咳嗽。那么你看没有感冒症状，但是他一直在无缘无故的咳嗽，实际什么寒邪没有出，一到春天了，天气暖和了，哎，这个孩子好了，您发现没问题了。然后往往这种孩子呢，他真的会到第2年秋天又会出现这情形，就是他已经这淤邪一直没有清出去，那么只是因为季节的变换，天气热了，它能够振奋阳气了，但是还没有清出去，所以这种孩子往往老百姓说留病根了。就如果你要在孩子一开始感冒这阶段用错药了，很有可能就会让这个病不光不好，还会长久的一直影响这个孩子的健康，对吧？虽然这种情况呢是个别的，就是很少，不是每个孩子都总会咳嗽，不是这样的。但是这个个别也说明了，大家如果就是没有掌握正确的方法的话，会怎么样呢？会让孩子无缘无故的多添一些毛病。对呀，是这样。而且呢，我们看到啊，在大多数的观众这个认识当中啊，觉得积食也有可能会引起咳嗽，这是不是也是原因之一呢？对，积食呢是会引起各种各样的病症。孩子严格的说，孩子的各种病症都有可能因为积食引起的，那么会是一个原因。但是如果说孩子没有感冒症状，总咳嗽，往往不是积食，因为孩子积食不会存在那么长时间。孩子积食啊，没有那个是多严重的积食啊，都无缘无故的长时间的，不是的。其实积食的会导致很快感冒，很快发烧，然后孩子慢慢的，小孩在生长啊，他调整，他可能积食就化掉了。那咱们看到这个备选答案当中还有一个叫内伤哈，这什么叫内伤呢？所谓内伤呢，往往大人居多，比如说七情内伤，因为情志引起的，因为这个饮食劳，因为其他原因引起的。但是小孩呢，往往很单纯，小孩没有那么多肝火，没有那么多肾气不足等等那些这个因为体内原因引起的，所以孩子的咳嗽呢，内伤的并不多。但是刚才我在做调查的时候，我发现其实咱们现场的观众哈，当孩子出现咳嗽的时候，还是愿意给孩子煮一些水哈，汤水的，觉得更滋润一些。所以咱们来看看，在孩子咳嗽的时候，咱们还能做一点什么？来看下一个问题。我们说的就是这种反复感冒咳嗽的孩子，应该常吃以下哪一种粥汤为好啊？除了喝点水，咱还能吃点别的呀？是吃一些山药莲子粥，还是红枣银耳粥，还是南瓜薏米粥？好，100位观众给出你们的选择。这3个粥我们都做过，而且都挺好喝的，我儿子也挺喜欢的。我们现场的观众有没有在家给这些小孩们做过这些粥的？有吗？我给孩子做的是山药莲子百合粥，加了百合。您为什么考虑把这3味放在一起煮粥呢？因为百合啊，我觉得它也是润肺的。最后莲子百合山药是补气的。那咱们来看看100位观众还有没有其他的选择啊？大多数还是集中在山药莲子粥和红枣银耳粥。好，广告之后我们让罗博士告诉大家，孩子咳嗽的时候最好喝哪一款粥。欢迎大家回到中央电视台的健康之路节目啊，我们看看罗博士推荐给大家的粥品来缓解咳嗽，哪个更好呢？答案是山药莲子粥。他们解释的这个道理非常正确。山药是补气的，对，然后莲子是去火的。莲子里边那个芯儿是去心火的，但莲子肉是补脾的。我们通常说的莲子是莲子肉。那这一个是健脾的，一个是补气的，两个都是补脾的。那跟那咳嗽它有什么关系呢？是这样的，因为中医认为啊，您说这个孩子为什么会反复的感冒、反复的咳嗽呢？为什么呢？一定是肺气不足，对吧？那么中医认为谁会支持肺呢？就是谁来生肺呢？那么中医认为是脾来生肺的。所以我们脾胃调整好以后，我们的肺系啊，我们的呼吸系统就会正常的，就会能够抵御外邪的侵袭的，是这样的。那么这个里边呢，山药、莲子肉都是补脾的，尤其是山药。
山药本身它就入肺经，然后入脾经、入肾经，它可以入肺经，可以止咳平喘。就是当我们这个经常感冒，孩子脾胃不足，然后引起孩子今天感冒刚好，下个月又感冒了。有的家长说1个月孩子感冒4次，那基本上就在医院排队了，就治感冒，刚治好就刚喘口气儿又感冒了。这时候怎么办呢？这时候一定要找他的根本原因，为什么这种孩子总感冒？脾胃不足。那么这时候赶快把脾胃补足以后，提高他脾胃的能力，那么他的这个慢慢的免疫系统就越来越好了，那么他的肺系功能就越来越强了。那么只要把脾补足，这孩子你会发现感冒时间越来越长，然后慢慢就不感冒了。所以呢，就还是得调整脾胃来从根儿上治这个感冒。所以孩子任何的感冒的这个一次感冒根源，我觉得都有脾胃失和的影子。如果孩子反复长期的感冒，这种孩子大家记住一定要去在脾胃上下功夫。那除了这款粥之外，您还有什么好的其他的推荐哈？对于孩子调理脾胃呀，以至于能够从根本上把这个咳嗽、感冒给它抑制住。有什么其他的推荐？我觉得这样的，其实呢，我建议大家，如果真的孩子反复的感冒，这个孩子说明脾胃已经虚弱到一定程度了。除了吃这些东西之外呢，大家要找中医大夫开方子，比如开点这个补中益气啊，开点这个补脾的参苓白术等等。那么用各种补脾的这个方剂呢，把脾补足，补足以后，慢慢这个孩子你会发现他身体状况就会改善了。我所给大家提供的是思路，就是大家不要这个时候去疲于奔命去追这个感冒，因为没有头。那么这时候你要找这个根源是什么呢？就是把这脾胃补足。但是这里我要提醒大家一点的是什么呢？我们正常饮食，我们的变着花样吃就可以了。但是大家千万不要认为说山药好、莲子肉好，我们天天给他吃。好多家长是过分的，我曾经见过这样的家长。这个孩子刚会吃东西以后，就给天天吃铁棍山药，一直吃1年。我觉得这样家长就很极端了。为什么呢？因为你脾胃吃五谷杂粮才好，对吧？才能正常。你如果强行给吃这么多过量的营养的东西，吃了以后怎么样？脾胃知道有外界东西来替代它，因为它这是补气的嘛。你身体知道有外边补气东西来替代我，它自己反而这方面的功能会下降。当你把这个一撤掉，会怎么样呢？孩子吃普通的饮食反而不行了，他无法正常的补充他的身体的营养了，那么反而导致他脾胃功能下降。所以我提醒大家的是，这些东西虽然好，但是是帮助孩子度过难关用的。那么过了这关以后，要保持合理的饮食，千万不要认为某些东西是好的，我就拼命给孩子吃，这样反而害了孩子。好，谢谢罗博士啊。孩子在整个的这个发烧感冒的过程当中，常会出现的一些什么样的变化，也教给了大家很多的办法。其实啊，中国一句话，好妈妈胜过一个好医生。好，非常感谢罗博士和我们现场100位观众及2位嘉宾，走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唐妈妈怎样做才能避免生下唐宝宝？怀孕之前就是糖尿病。所以那阵儿大夫不让我要。孕妇该服药还是可以来打针？一生中血糖控制最好的这个时期就是怀孕9个月。唐妈妈怎样吃才正确？她觉得这够吗？婆婆们都说够，儿媳妇们都说不够。孕妇新主张，全家来学习。糖尿病日特别奉献，敬请收看。